我要先采访一下两位啊，他说当年他有一段日子呢，比较低沉。嗯，你还记得大概什么时候吗？ 我记得，九几年是吧？其实挺想不起来的了，大概也是九几年吧。但那个时候你们并没有结婚，对吧？啊，没结婚。那你想要是我找一个这样的男朋友，可能我得想着，对，这有点，老花我的钱行吗？他花你的钱，就是你怎么发现这是一潜力股的？你就没考虑过找一个能给你花钱的男人吗？哦，是。哎呦，还真是好多有钱的追的。你一问我吧，我就觉得心中特光明，我觉得真没考虑过。 我一回来一看，文健老师一问吧，我就突然觉得在教唆我，<笑>就突然我觉得也是，我为什么不找一个更有钱的？<笑>当时没有觉着是吧？啊，真没觉得。我刚才跟咱们对，是跟咱们那个后面那个编导还聊呢，也确实是我怎么当时真是一点杂念都没有，也可能是因为年轻，所以那个时候其实你应该压力挺大的吧。 还好，那个时候我觉得也没有多少花费，真是这样。我也没觉得，可能真是就是因为年轻。仨瓜俩枣就给他吃饱了。啊，对，我是挺好糊弄的，反正也是。那你要出去演出呢？演出他干嘛呀？你总得去演戏吧？我天天在看书，就是有三年时间，我基本上没出过门。啊，对对。就是在北京租的那个甘家口啊，然后在那个地方就是就没出过门。嗯，你看书是有目的的看的，还是无目的的看的？就是做笔记啊，就是。 就是我实际上到现在我拍戏都很多底子都是那块打的啊，对对对，就是大量的书籍、大量的笔记什么的啊，对。所以那个时候，那你在外面拍戏，然后呢，家里边这男朋友呢，在这儿看书做笔记啊，是是是，我觉得挺稳定的。我偶尔去拍拍戏，家里有一个爱学习的，我觉得挺稳定的。我觉得你是不是在考大学之前，其实没觉得学习那么好玩？ 就是，反正那三年，我是觉得，就真的是当时从小学的时候，就一直说，老师说，你们学习要像海绵一样，就是那种吸收啊，像海绵一样的学习。我就那三年，我深深体会到这个，就是每一寸光阴，你都觉得特别特别珍贵，就是每一行对你有价值的话，你都觉得哎呀，太就像金子一样，就那种感觉，就是这是为什么？就是因为。 我走了那一圈弯路之后，我知道要什么了。嗯，就是每一句话，就是你看我把电影书店的书都买空了。嗯，当时那小册子一块多钱一本，嗯，比如说叫电影导演，那个书叫一块多钱一本的，就是，但是那里面的字儿极其珍贵，我觉得就是没有白走的弯路吧，它是一种积蓄能量的过程。我太羡慕你这三年了，其实我现在经常在想啊。 我觉得可能对于我们来说，如果能拿出，比如说三年、三个月，嗯，你可以不看手机，嗯，你可以不跟外界联系，我坐在这里就看书，我觉得现在太难了，太难了。所以我真的觉得这几年，对于你们来说很辛苦，但是也很快乐。啊，是的。其实这种夫妻档的合作也挺好。是。哎。